没开玩笑，这是先天说唱圣体，节奏感强的可怕。都说这段时间在禁渔，不准我们钓鱼，我买了杆杆都不敢出去钓。你看这个小鸟，这片水域归它管，起来鱼是它说了算。不远处这儿也有一只鸟，这片水域归它管，它们是划片区的。这儿还有一只鸟，看没有，整整齐齐的排列的，这片水域归它管。在不远处这儿还有一只鸟，看到没有？缩起脑壳那儿等着来等鱼。这片水域归它管，然后过前过后，这个地方还有一只鸟，看到没有？在那儿等着在，而且这个距离划分的刚刚好。渔政部门，你们是不是来管一下呢？这个小鸟在这儿钓鱼，赶快来，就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定位发给你们，赶快来，都拍拍纸纸在那儿站了在这些鸟，这鸟成精了。